啥意思？这把你嘚瑟的哈，不知道咋嘚好了。领你出来一趟，哎呀，你不用哄我，哄我也没有用。站起来，我让你蹲了吗？你以为来单位给你开支啊？雇你开大门了？真来个人不够你嘚瑟，上蹿下跳的。告诉你，这月扣奖金就没有狗粮吃，下个月听见了吗？以后就不能领你出门。眼睛这么难看，丑不丑？不丑啊，丑，丑，太丑了，丑不丑？穿新衣服咋这么漂亮啊？啊，咋这么漂亮啊？这么漂亮啊？哎呦，还不好意思啦？哎呀，我看看多漂亮！过来，转过来吧，头，我看看。拉拉，咱们俩谁长得漂亮啊？说话。谁呀？谁长得漂亮？你呀？啊？咱们俩谁长得漂亮？你说话。说话。